你们男人爱看腿，你们女人爱拌嘴，男人关心女人的万能话术就是喝开水。你们男人的嘴骗人的鬼，虚伪，要礼物的时候咋不让我闭嘴？你们男人打游戏，你们女人爱美丽，你们打个游戏还使劲往里充人民币。还说我呢，我敢保证没有你们的支持，现在马老师的身价不会超过1个亿。你们男人爱说谎，你们女人爱多想，你们婚前甜言蜜语，婚后开始走过场。你们婚前打扮的如花似玉，花枝又招展的，婚后蓬头垢面，你妈看了都得吸口氧。你们男人爱套路，你们女人爱购物，你们男人时间久了就会露出真面目。你们女人我就搞不懂了，为啥就要口是心非？不要就是要，要就是不。你要就说要，不要就说不要。你说不要你是要，又说要是不要。上街买个包，一会儿要一会儿不要，那这包到底要不要？我真不知道。这都不知道，这日子不过了。那到底要不要过呀？不要。这是要。